这个雪下的大，以前放牧的时候不喜欢下雪，现在我就喜欢下雪，因为下雪多了，外面的粮食长得好。我们茶村县的米特别出名，喜欢吃我米的人太多了。我叫米纳万，现在是大米加工厂的工人。我以前一直是个牧民，怎么也没想到我会成为一个工厂的工人。这上放羊的时候，也会操作这些机器来。要说乡里对我的帮助，说不完，太多了。最主要的是，让我过上了好的生活。好，在家今天，怎么样？现在好吗？好的。今天就是来了解一下情况，看有没有困难。如果有困难的话，到村委会。以前放牧的时候，手机没有，冰箱没有，洗衣机没有。现在冰箱有了，手机有了，洗衣机也有了，电视机也有了。现在的生活慢慢变好了。我也每年能存上这些钱。现在孩子们有这么好的条件，我想的就是让孩子们多学习，多见见外面的世界。我来听听。